城市博览会总共规划 A、B、C 三大展区及 K 副展区。B 展区正滨展区包含旧渔会正滨大楼、正滨渔港及和平岛等区域，共有五大艺术展览、三处多元市集、两件夜间光雕展览，包含2022基隆潮艺术。水产市被鱼滋养的海市圣地，有一种味道在基隆上岸。多元饮食文化展览，眺望大基隆历史场景与西班牙诸圣教堂考古遗址展示。市集则规划有正滨海口味、大基隆市及原民市集。策展还蛮用心的，就是还有很多基隆在地的元素，然后包括在菜单的设计上面也都有结合海洋文化。这个市集就是很符合在地性，然后就是有很有海味，然后就是精选的商家也都是感觉精心挑选过，然后很有在地特色。并于正滨渔港带来夜间光雕秀，邀请旅客来此感受在地魅力，将翻新大家对基隆的印象。公民记者蔡念成采访报道。